三个剧情。吉姆，收得到讯号吗？吉姆，你听得见吗？吉姆，我在汇合点了，这里很安全。我一直在想你说过的话，吉姆，我有种不安的感觉。我需要你，我希望你现在就能回应我。节目为您紧急插播这则新闻：昨天在一场英勇的突击行动中逮捕了恶名昭彰的叛军吉姆·雷诺，经过快速审讯后已将他立即处决。蒙斯克大帝做出以下表示：高贵的自治联盟人民，我们长久以来的梦魇结束了，无法无天的恐怖分子吉姆·雷诺已经死了，他的死亡带来崭新的和平季，神族已从自治联盟领地中撤离，虫族威胁也已消失。现在虫族分崩离析，无人领导，我们很快就会将查尔辛的虫族彻底消灭。他是凯利哥的妹妹啊。简单来说，我们胜利了，我们的和平生活安全无虞。晚安了，我州城的子民。蒙斯克，启动导航系统，目的地为虫族领域，是否确定？确定。不是要去查尔吗？怎么还有卡第二根线？根据拦截到的自治联盟情资显示，虫群已经分裂成好几个派系，有名叫做纳法许的虫后率领他的群落前往冰冻卫星卡迪尔，近期报告显示那里有神族的踪迹，纳法许很可能正为了卡迪尔新的控制权和神族交战。他的群落拥有凶狠而且高度进化的虫族有机体，一部分的虫群待在查尔星上，由一名叫做扎加拉的虫后所指挥，他正在和沃菲尔将军手下的自治联盟部队交战。有没有那个剧情顺序啊？剧情顺序是先查尔还是卡迪尔啊？卡迪尔吗？卡迪诺是。
天火燎原。Justice 那个顺序吗？所以应该是天火燎原哦。我就是来找虫族的，如果他们不承认我是女皇，我就一个个杀掉他们，直到承认为止。你是谁？我是伊兹夏。女皇，你以前把自己的想法、思绪和计划都存放在我体内，你不记得了？你，我记得你。更重要的是，你知道我是谁？放屁！他根本不记得他。你是刀锋女皇，我服从。很好，召唤虫群，准备前往克哈星。虫群分崩离析，不会回应你的呼唤。查尔星大多数的虫族都由虫后扎加拉所控制。他想创造出属于他自己的虫群，只要他还活着，虫群就无法合而为一。很快就不会了，带我们到地表上去吧。扎加拉，介绍一下这个利维坦。这个有机体就是你的虫群指挥所，而这里是它的神经中枢。它可以带我到任何一个我想去的星球。当然的，女皇。不过我们的兵力不多，在征服其他星球之前，你可能会希望先收服查尔星上的虫族部队。战略的问题我来就好。现在我在这艘利维坦上还能做什么？你可以在进化巢进化你的虫群，那个叫阿巴瑟的生物可以帮助你。这脸按声音不符吧？我不在的时候，自治联盟把这里当自己家了。等到大军重回我的麾下，沃菲尔将军就要被赶回老家了。他的手被黏住了，有吗？你是谁？阿巴瑟，负责进化虫群，编制基因，曾经服侍主宰，然后刀锋女皇，现在服侍你。我就是刀锋女皇。不对，检验基因链，刀锋女皇效率高，虫族的古老特征，人类影响极为。你混杂更多人类基因，肢体设计差，可改良，强化后还给你。不要碰你。专注虫群进化，寻求各方面的完美，在进化巢工作，可在这检视我的成果。可随时进化单位，从异化虫开始。等我一下哦。
好，上厕所。来，选哪个？可进化有机体。这边有三种突变的，有三种独特的突变。一旦决定你们投票，你们选哪个，我就选哪个，好吧？将启生物内的基因序，提升战斗潜能。突变种类并非永久。等下投票，哪个最多就选哪个。这是增加最大生命值10点，这个是攻击速度加 50%， 这个跑速加 68%， 好，三个来选一下。哪个最多？加一的11票，加二十票，加三56票，所以狗数咯。好，虫后扎加拉没试过带你一起走吗？不，他不够强大，不能指挥我，只有你能命令我。如果他不够强大，那他怎么会自认有办法统御虫群呢？适应性，将他自己置于除了进化别无选择的情况，强迫自己改变。所以他可能已经进化成某种更危险的生物了，这样一来事情就更有趣了。扎加拉，有一名叫做扎加拉的虫后拒绝承认你是刀锋女皇，必须让他的群落重回我们的阵营，才能从人类手中夺回查尔星。菜鸡，他的手没你的手灵活，怎么命令我？剪指甲有诀窍，不能剪太短，要拿零食片一边喂一边剪。扎加拉的群落目前藏身在查尔星的强酸沼泽中，你之前在那儿存放了成千上万的虫卵，已被不时之需。
从扎加拉虫巢的位置来看，他打算尽一切所能来收集虫卵。他想建立一支大军，不过他要怎么孵化这些虫卵？把虫卵放在孵育池可以加快孵化，我已将虫巢筑在这样的孵育池附近。那我会取得足够的虫卵来建立军队，打倒扎加拉。砸瞎啦！虫群感到饥渴，我们必须将它放在虫胎上。有话，虫群感。现在谁问你了？你才不是刀锋女皇，你只是个弱小没用的人类。趁你还有机会的时候，滚出查尔星！这些虫卵和虫群都归我所有。是咱家头子坏的。什么事？这个星球谁问你了？现在又虫，等候指示。什么事？有话快说。谁问你了？扎加拉引来了野生毒爆虫的注意力，他们正在攻击他。虫巢群受到攻击。现在又怎么了？虫什么事？有吗？谁问你了？什么事？谁也挡不了我。现在又怎么了？虫群永不休止。等，有吗？扎加拉已经遁地回巢，疗伤恢复。遁地回巢，他会回来的。我感应到还没孵化的虫卵。我只要比扎加拉早一步得到他们就行了。毒爆虫相当有用，从异化虫变形而来，任何异化虫都可变形成毒爆虫。这个星球是我的了。他会散兵呢。现在又这座虫巢有点不太一样。这座毒爆虫巢已准备好立刻进行孵化。现在又怎么了？等候指示。有话快。毒爆是有滚速的。虫，我回来了，现在你得付出代价。谁也挡不了我。时间不多了。虫，有话快说。谁？什么事？谁问你了？虫群感到，有话快说。现在又怎么了？又怎么了？谁问？有话快说。出发。现在又怎么了？谁？等候。什么事？谁问你了？谁？等候指示。警告，我们和敌人交战，有一波异化虫正向虫巢逼近。这时候凯莉哥真的蛮废的。等候指示，有现在等候。谁问？有话快说。什么事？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有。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我们得保护我方的虫巢，几次爬行虫会是极佳的虫巢防御措施。有，等候指示，有话快说。附近还有更多的虫卵，我们需要出发。这个星球小挫折罢了。有话快说。虫群感到饥渴，谁也挡不了我。什么事？谁问你了？
等候指示，时间不多了。有吗？什么事？虫群感到饥渴。有。现在又怎么了？等候指示。有。等谁问你？有话快说。有吗？什么事？有话快说。我们发现附近有几座受感染的人类建筑，野生虫族对这些建筑似乎很有兴趣。有机会的话，我会全部毁掉。有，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别以为找到些没用的毒爆虫草就能救你一命，就凭你的力量杀不死我的。好，有话快说。谁？孵化更多王虫。时间，现在又怎么了？谁问你了？有话快说。等候指示。现在凯哥真蛮废的。完成一半了。有。有话。指示。有。等候指示。谁问你了？谁也挡不了我。我感应到这里有更多的虫卵。这个星球是我的了。等候有。现在又怎么了？谁？时间不多了，往前推进。等候指示。什么事？有虫。谁？现在有话。等候。等候。这个星，什么事？有虫群。谁？虫群。现在有什么事？有。够了，你还在偷虫卵的时候，我已经在组织大军了，让你见识一下虫族是怎么战斗。什么事？完成。有。警告，大批异化虫正向虫巢逼近，我们得用手边所有兵力进行防御。这么多？有。所有兵力。先。有。谁问你？现在有话。有话。什么事？有话。什么事？有话。虫群。我们需要更
等饿死的吧。我永生不死，我就是虫群。受到攻击，现在又怎么了？我们摧毁了最后一座受感染的人类建筑。什么事？接下来就是把蛋采满，就是破嘛。有话谁问你？等采完再去打阿加吧。谁？现在又怎么了？我之前好像有尝试过没有采满就去打阿加，结果怎样我有点忘了。有话快说！有话快说！最近好奇，虫群永不休止，再一些就够了。有话吗？等候局，谁问你了？什么事？有话。现在虫群。有话快说，有话快说。等候局势。虫群永不休止。还有时间，我要阻止你。阻止你妹啊！时间不多，数量够了。阿巴瑟，准备好孵育池，为我孵化虫卵。简单，注入催化溶液，加速孵化，迅速孵出一只大军。这下子，扎加拉要后悔与我为敌了。有话快说。太多了吧。什么事？谁？等候。现在又虫群感到饥渴，有话快说。我方部队受到攻击。哎，我们在做更多，想要更多吗？我们需要更多金矿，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好强大的力量！你怎么能控制这么多虫族？需要更多金矿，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我方部队受到攻击，我们需要更多金矿。虫群永不休止。有话快说！我方部队受到攻击。有话快说！重启。我谁问你？受到攻击。这个星球是我的。杀了他，女皇，我只是照你所说的去做而已。等一等，我叫你反抗我。你要所有的虫后变强，去战斗，去征服。你说统帅虫族的是强大的意志，你的意志最强大，所以我服从你的命令。扎加拉，我会饶你一命。哎呦，我要重建虫群，你是我计划里的一环。你是我的女皇。马上就龟缩了，这个